超大酱蟹，今天再造一只，这只啊是特别大，哎呦，五愣愣的这只。你看这只啊，看这个，看，看这大后鳍，看大后鳍多大，这个螃蟹有一斤左右。满满的花，这个蟹尾在这儿直接拽下来就可以，然后昨天看下面评论说我又没嚼蟹油直接吞下去，我今天就慢慢来啊。就怕我慢又说我磨叽了，我太难了。扣个蟹盖儿，这个蟹心刚刚拿下来了，然后我们就正常，这个我蟹胃拿下来了，这个是蟹心，蟹心就是太寒就不要吃啊，然后我们扣蟹盖儿，大蟹盖儿啊，哎呀，大伙儿，小花。